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我们来攻读神的话语，是记载在约伯记的第十章第七节到第十二节。圣经这样说：“其实你知道我没有罪恶，并没有能救我脱离你手的。你的手创造我，造就我的四肢百体，你还要毁坏我。求你纪念制造我，如创你一般。”你还要使我归于尘土吗？你不是倒出我来，好像奶，使我凝结如同奶饼吗？你以皮和肉为衣给我穿上，用骨和筋把我全体联络。你将生命和慈爱赐给我，你也眷顾保全我的心灵。第十章是约伯接续第十章、第九章接续下来回复前面一位他的朋友，名字叫做比勒达。对他的咨询，在这一段当中，约伯用了一段话，我们都曾经都听过了，就是我们在神的手中如同泥土一样，他是窑匠，意思就是说，你创造了我，你又把我毁坏，你不如不做我还比较好一点。当然，这段话是上约伯对上帝的一个。咨询，他想要知道究竟怎么回事。不过我们回过头来，这个经文，窑匠制造陶器的过程是非常有意思的。圣经当中常常把这个比喻当作上帝来训练我们。首先是要炼土，是将挑选的泥土啊，要除去渣滓，要揉匀，逼出。泥土当中的气泡，然后把它制作成胚子，把炼好的泥粘在轮子上，随着轮子的转动，将泥土捏塑成窑匠师傅心意当中的形状。制作好之后呢，还要晾干，晾干好之后还送到高温的炉中去烧制。在烧制的过程还要很小心，如果是脆坏的，脆弱的，那就不能够使用了，即使烧过也不行。直到出来之后，还要再绘制许许多多的美丽的图案。我们可以看见说，窑匠跟泥土之间的关系，来比喻说上帝跟人的关系，这是非常有意思的。它至少有几个意思，第一个就是上帝和人的关系的定位，我们是泥，上帝是窑匠。我们都是你所做的工作，这个约伯非常的清楚，就是如此。所以我们要清楚这个定位，亚当夏娃也是如此，他们是第一个，是上帝用泥土把它塑造出来的，神在他们的身上吹了一口气，他们成了有灵的活人。因此，我们在神跟神之间的关系，我们一定要清楚，所有的一切都是上帝给我们的。第二个是上帝对人具有绝对的主权，也就是说，泥在窑匠的手中怎样，我们在他的手中也会怎样。我们不能说我不甘心，上帝，你为什么给我塑造这样？你为什么是让我生长在这个地方？为什么让我生长在这个家？我们常常心中会不舒服，看到别人比我们好的时候，心中兴起许多的这个羡慕的同时，也有许多的抱怨跟嫉妒。如果我们能够像这样，我就不要那么辛苦。可是我们要知道，上帝是对每一个人都有特别的。神允许我们在不同的环境成长，我们不要去学习比较。但是我们内心里面的恩赐，内心里面潜在能力都是一样的。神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依靠上帝，不断的。发展内心当中的潜力，我们依然能够照着神的心意去雕塑我们。随着年龄的成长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整个过程当中，我们的个性必须被他来剪，被他来雕塑。我们的个性是不是像他一样，可以是被他使用吗？有的时候我们要想一想，他有绝对的主权，不是说我愿意做什么就可以做什么。
而是我是不是满足他的心意。因此，在这个雕塑的过程当中，当我们进入到这个非常炙热的窑炉里面去烧的时候，我们会痛，会不舒服。约伯整个过程就是如此，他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约伯在经过在烧的过程当中，透过这个苦难，他去经历到这个痛的时候，神要跟他再教导更深层的一面。灵性生活的重点往往就是如此。我们离开舒适的环境，到另外一个环境，一不舒服的时候，我们就抱怨了。原来才测得出来，我们属灵的底子还是不够的。我们需要上帝亲自来带领，学习尊主为大。当然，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会痛，但是为了要成长更多时候，你必须忍受被剪除。想象一下，你是生产许多果子的树一样。当你被剪的时候，你知道主人他希望你能够结出是更丰盛的那个果子出来。因此，在这过程当中，我们学习向主谦卑，神必定会带领你新的一年、新的每一天、新的人生。祝福你，阿门。